放点狠话好了。你吃饱了吗？你吃饱了吗？我们今天要唱2030，因为这首歌呢，其实就是我们30岁写一封信给20岁的自己。小时候我们读书的时候，在烦恼一些课业的事情啊，一些那时候的烦恼，现在回去看，好像就是微不足道。这个世界虽淡淡，没留给我太多的缝隙。我曾经因为害怕，我也做了错了决定，留下那些真的兄弟，让你一直保持冷静。你会遇到很多新的选项，你无法想象，其实很多事情都是假象。你不能怎样，那些金曲奖的奖项都是旧时代的榜样。其实不拿也不怎样，你把依然巡回演唱。记得心存感激，记得微笑。即使再强的人，灵魂需要被人拥抱。照顾身体健康，不要嫌我老套。那个很酷的女孩，希望你有天也会找到。学会战争，学会取舍，不要害人。现在才懂最强大的力量是去爱人。爬得越高，身段放得越低。会飞的狗不攻击，难在赢，要如何谦虚 ？Salute to the soul， 90年最大的成长。告诉我的船员，我们最后大的胜仗。但要了解会有痛苦，在这路上还有永远，不要忘记你跟他都来自不在我身。Boy, I told you I'm the man， 早就说过 ，Boy, you will be the man， on top of the world。I told you I'm the man， 扛下所有 ，Boy, you will be the man， one day 别害怕那些不完美。这世界不会为你一人转动，第一次电视转播你的家人。现实惨叫，你为我变得妥协，为我什么变得商业？为了几个机会，把字变得这么干练。但当你梦想一辈子在地下做着音乐，如果没走出这一步，要怎么被人看见？你说我变了，我真的变了。今天感受是20年前曾坚持是我坏的，打破了旧的规则，来证明我是对的。只要我活着，梦想我依然自己追着。I told you I'm the man， 早就说过。我觉得今天这个表演啊，就是为了我们顽童设计的吧。因为我是在倒计时嘛，他们是小跑出嘛，所以我们基本上已经不会再碰在一起了。这么决裂啊？干嘛这么说呀？我说在节目上。对，原则上是不会。对对对，所以我觉得放点狠话好了。你吃饱了吗？吃饱了吗？吃饱了，谢谢你，谢谢你。